why do you wanna end? Was it real or just pretend? Tell me why do you wanna end? Hello， 欢迎收听南方三剑客，我是 ID。Hello， 我是你的退休老司机 Ian。嗨，我是哈猪。而且哈猪就想到一个主题，我觉得很棒，可以值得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暖男与工具人到底两者差异在哪里？为什么讲到哈猪就讲到这样？哈猪，你以前有当过工具人吗？算是蛮专业的，专业的工具人。对对，坦白说，我以前也当过工具人，但是当下好像不太认为自己是工具，然后都是事过境迁之后。会不会是因为那个时代还没有工具人这个词？因为工具人感觉是我们大学毕业之后才有出现的词。我觉得不是，是因为你当下你那个付出的时候是开心的，你不会觉得你被人家当工具，你都会觉得你自己很暖，对，你就觉得哇暖爆了，人家那个来你就马上去买巧克力又怎么样？OK。老司机觉得这两者差异在哪里？就是暖男跟工具人。我觉得暖男跟工具人对我来讲最大的差别就是你的投资报酬率，就是对，就是你如果是工具人的话，你的投资报酬率基本上是0。可是如果你是暖男的话，你投资报酬率可能有个20-30%。但是这个投资报酬率也是变成事后你才知道这个投资报酬率是多少。对，就是你那个当下你投入的时候，你不会觉得说，好像有这个可能嘛，没想到变壁纸这样子。对，可是其实我觉得人其实没有那么善良，就是人做任何事情最后都还是有个目的，就是说你虽然说工具人没错，可是工具人一定心里面也是想要得到某种回报，才愿意去做这些事情。那暖男就是比较聪明，就是说他可能本身是很善良，也有可能是他会挑他的客户，就是他会挑那种比较有搞头的、有机会的、选择性的对他好之类的，对啊。所以暖男也不能随便到处暖就对了，就是要挑对人。我觉得暖男会看，对。好，我们今天聊这主题呢，我觉得第一个重点啊，可能是积极与消极这个方面有一些差异。因为有文章指出啊，暖男会主动关心，但是工具人通常就是等待接受命令。譬如说，我现在电脑坏了，然后我就找一个会电脑很强的人，然后来帮我弄电脑，或者说我要搬家，然后就找一个身强体壮有机车的人，哈猪对不对？没有，这个其实就像刚刚Ian讲的，暖男他的主动关心，他其实可以解释说他在观察这个人其实是有机会的。对，他会挑人，对，他主动去释放出他的关心，然后去勾人家，所以你才会觉得说暖男的主动关心很积极，其实是因为他的目的性很明显，然后他的成功率很高。对，那如果是工具人的话，可能就是那个妹他手机里面快捷键的其中一个数字而已。就他根本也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，反正他就只知道说反正要修电脑找这个，想要吃早餐找那个。对，007，对，008。我就想到甄姐那一集有没有？他需要做 PowerPoint 的时候，就会有一个做 PowerPoint 的专门工具人来帮他处理。司机也会有，那个是完全不带任何感情，那个是非常理性的一件事情。他那个真的是工具人，真的是一个口令一个动作啊。我觉得最厉害的是对方也认为说，对我就是要当工具人那种感觉。我觉得应该是因为是他还在追他的阶段，所以一开始会比较配合。这不可能是长期的这不是长久之计。所以聪明的妹通常同一件事情都需要大概有3-4个 backup， 因为那个人总会有疲劳殆尽的时候，就是弹性疲乏的时候。所以就是1-2-3-3-2-1要一直轮替这样子。对，要轮替，不能就是不能打点，不然容易一下就疲劳。同一个任务要交给不同人去执行。没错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而且暖男跟工具人还有一个本质上的差别，就是暖男通常是比较细心一点，对不对？其实跟刚刚有点像，就是他观察入微，然后工具人好像就比较粗心，会吗？我觉得这要分两个东西来讲。就第一个，你说暖男他是比较细心吗？的确他比较细心，因为像哈猪讲，他会去观察某一个人，他会有 target， 然后这个人在某一个时候特别需要某一件事情的时候去做，这样他比如说工具人付出的力气是100%，可是他回收率可能只有1%，可是暖男他就是打点，他只要付出20%的力气，他就可以得到20%的回报。那我举个例子，就比如说有一个女生她刚失恋，
然后他就是心情很不好、很脆弱，然后需要有一个人陪他。这时候暖男就会瞬间出现，然后带着饮料跟鸡排，然后就是在很关键的时间点跟很关键的一个状态下出现，然后主动他的出现啊，对，然后所以他的付出就会甚至会 double 或是 triple， 就是在对这个女生来讲，因为在那个当下，那个女生就哇，这个男生怎么？就他都有在注意我，比如说他发一个限动，然后说啊什么分手很伤心，然后漏奶啊什么，就流眼泪这种。然后因为大家都会看到嘛，可是就会暖男可能就会在那个及时马上就说你在哪，我去找你，我陪你这样。然后就会对那个女生来讲，哦，就是哇好贴心哦那种感觉。那我想问伊尔，你以前有没有当过工具人？我觉得一定会有啊，一定会还是会当过的，对啊。但是你只是当下像你讲，我可能那个当下没有这样觉得。哦，当下也不觉得你是工具人。对，可是我马上就会 catch 到，就我还算蛮敏感的这方面，就是我可能当过1-2次工具人之后，我就大概知道说 ，OK， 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有发现那个差异？因为报酬率没有到。对啊，对，第一个是报酬率，第二个就是说就是他叫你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是不带任何感情的，就你做完之后，他也不会就是跟你说声谢谢啊或者什么之类的，就这种小东西很细微的东西，你就会大概知道说 ，OK， 这个人就是，对啊，他只是需要这件事情被完成，也是谁都无所谓。就代表说他的 level 不太高嘛，就是他没有对，算是做好做满。可是因为那个时候还年轻啊，大家也都不太对这种东西没有说很敏感啊，所以我觉得也还算正常。哈猪嘞，工具人嘛，有啊。大学的时候，大家追女生不是都先从工具人当起吗？你这种是比较低端的啊，干低端才从工具人当起啊。对啊，那个时候像我们那个时候在淡水外宿嘛，大家常搬家。那时候就帮一个同班那个女生搬家，我想说很 man， 你知道，就是因为那时候大家都只有摩托车嘛，想说我摩托车什么都可以搬，跟你讲什么都可以。他说没有，东西很多，没关系，都可以，什么都可以。好，然后去了之后，我就找一些同班的好兄弟，我说你一定要挺我，这个真的要挺一下。然后就来了嘛，来了之后就发现，干有小冰箱，有茶几，有电视。我和我同学就看一看，怎么办？我们就这台摩托车、冰箱、小冰箱怎么搬？那最后没办法硬弄啊，就把小冰箱放在摩托车的后架上面，然后他扶，那很危险的，这样怎么骑啊？然后我骑，我就慢慢骑啊，而且是从水源街，大家如果是淡江的校友就知道，从水源街，然后经过皇帝神宫一个大下坡，在一个大上坡，我同学跑到干死，你知道吗？他边跑边骂我，妈的要挺你，结果搞得他很累，还蛮值得骂的。等一下，所以这个女生只有找你去帮她吗？还是她找了一群人？他是找我，他知道我会找其他人，她知道你有求必应。对，他知道你是工头啦，可以捞很多工具人来帮忙。他知道我算工地主任啦，工地主任，工地主任。OK， 所以你觉得女生其实也是会挑，对不对？她也会知道说什么样的人算是工头。然后什么样的人就是他可能会爱理不理，他就挑好控制的啊。不要这样讲，因为大家都是好同学，就是同学间的互相帮忙，这个是我觉得是很合理。那我问你，以一个工头的角度来讲，我想问你，就是说，如果今天这个女生长得很不怎么样，你还会去吗？就是跟你说是同学，好同学，然后后面就凹她一顿大的。OK， 可是如果她今天是正妹，跟她今天是个普妹的差别，你会觉得会有差别吗？我觉得一定会有差别。普妹的话，就至少可能就一个月早餐之类的。对，那代价比较高。对，那正妹的话，就是那你陪我吃个晚餐，然后结果还我请客这样子。看这个有点太真实了，真的是工具到爆炸。对，但是就是工具人的那个时刻，你是甘愿奉献，你就变神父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其实我觉得工具人他付出的时候，其实他会某种程度得到一种满足，对不对？对，会得到一种快乐。而且工具人，我之前有看过一个心理学的书哦，其实人家你只要越帮人家，你反而会越来越爱上他。就是你一直在付出，这是一种依赖啦。其实你讲那个是一个依赖，然后就是你一直在付出的时候，然后为什么？然后你会觉得说自己是爱上他了那种感觉。哦，就是应该那你有一种混淆啦。我觉得这明明就是那个 Stockholm Syndrome， 就你把一个人一直囚禁起来，然后他就会最后就爱上你。对，这其实有点混淆爱和那个是混淆的。
对啊，对，就是被迫爱那种感觉。这个很有意思，我们待会有空再聊。嗯，第三个就是原则跟泛滥的部分，我觉得这个超重要，这个就是我自己认为啦，是暖男跟工具人的最大差异。就是暖男呢，他其实他还是有一些自我意识的，就是他知道他自己在干嘛。但是工具人只要人家一哭一求一闹，他马上还是会帮忙，就没有底线的。对，比较心软是吗？对，很容易心软，然后会觉得说，反正我能帮就帮嘛。那既然能帮到他，那当然就尽量帮助。但是暖男他其实第一个会挑对象，第二个他会有停损点。就是说干你要搬冰箱，妈的，老子只能去帮人叫 Uber， 那就帮他叫 Uber 就好了。他不会什么都答应这样子。其实我们这样好像有点污名化暖男，对不对？因为暖男感觉应该也是一个善良的举动，可是讲的好像他跟工具人比起来，他就是一个比较邪恶的那种，比较有目的性的感觉。没有，我觉得是你比较邪恶啦。靠北，没啦，因为我是觉得暖男感觉好像暖不暖，其实也都是女生在讲的啊。因为对男生来讲，其实暖男跟工具人其实没有什么差别啊，因为就是都是付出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对女生来讲，她就会区别说，这个人是工具人，这个是暖男，那差别到底是什么？是有没有付出？差别是不是帅不帅啊？对，其实最后还是够不够帅。我觉得还是帅不帅啦，我自己这么认为啦。对，如果帅的话，就是暖男啊。帅不帅，有没有钱？我觉得这很现实啊。对啊，这蛮现实啊。就是说，想不想跟他打炮啊？对啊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另外一个点，我觉得。那你觉得会不会反过来？就是你有没有觉得有没有可能是今天是暖女，或者是跟工具女的概念，好像很少，对不对？我好像没有听过工具女，有这样子吗？可能我们不够帅啊。其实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来讲是有我觉得是有。伊人应该有，应该会有，就是炮友，其实就是炮友。炮友我觉得工具女就是炮友吧？炮友不算工具啦，真的吗？就是你只有想要打炮的时候，你才会找她，那她就是你的工具女。哦。但是她也开心，你也开心啊，这样算没有？她图的你知道什么吗？她图的就是你的感情。所以你只要随时释放一点点感情给她，她就会愿意当你的工具女。这个算是在自白吗？我没有自白，靠北，不要害我。我只是说这是一种反过来，就是这叫什么 reverse psychology？ 我觉得就是有一点点这种概念，就是男生的工具人会想要得到女生的感情或者是身体，所以愿意付出。那女生相对也有可能会做一样的事情。那我想要聊另外一个问题哦，就是如果他已经觉得自己就有点是工具人的状态了，那我要怎么样阻止这一切继续发生？你说以工具人的角度想要阻止这一切发生吗？对，那你就不要再当工具人了，靠北哦，那么简单。但是有时候就已经晕船啦，被制约了，对不对？被制约了。对啊，人家会觉得说，干你以前都帮我，现在都不帮，你什么意思？就是有一种可能要去行天宫去搜一下，看怎么了。我觉得几种方法啦，第一个你可以转移目标，你可以把你的好可以对另外的人。就你可以转移成新的目标，因为你知道这个是死胡同啦，你也知道说你永远只能当工具人了。没有，那我觉得没有，我觉得你讲这个只是他会变成另外一个人的工具人。对啊，你说完全阻断，不要再当工具人。对啊，那你就只能当渣男啊，不知道怎么办？干这两条路而已，是。对啊，这是两条路啊，你要么就当工具人，要么就当渣男对啊。我不当工具人也可以当暖男吧？可以啦，我觉得可以当暖男。可是我觉得暖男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当，就像我们刚才讲，暖男其实他有他的原则，对不对？他有他选择的一个条件，还是说自信的差别？对，而且当你没有那些条件的，你没有钱，你不够帅，你没有原则的时候，你就很难当暖男。如果一个人他就像哈猪讲，他很有自信啊，空有自信，但他其他都没有。比如说没有钱，也没有脸蛋，也没腹肌，也不够帅，那这样还是暖男吗？会哄会讲话应该就好了吧？有啦，我觉得我知道有些人是他真的什么都不怎么样，可是他就是真的很会讲话。对啊，对，而且他就是在应该要出现的时候出现。那这个很厉害，这个其实很厉害。就是你不要每天一直用讯息轰炸别人，就是你去观察他说，他好像需要关心的时候，你适时去关心他。他需要。比如说肚子很饿需要吃饭的时候，你带他出去吃饭，你带他去吃一顿好的，或者你带他出去玩或干嘛的。他很无聊的时候，你陪他看个什么 Netflix 之类，就是你很精准的去打他这些点的时候，其实还是有用。我突然想到一件事，就是要从这件事情，其实跟渣男其实只有一线之隔，就是当你的鱼很多的时候，
你就可以一直适时的给他帮助，偶尔给他关怀，然后陪他吃宵夜，你知道？对啊，其实最后就只是这样子而已。就是可以对啊其实晋升成渣男二转，其实就是你的目标多不多啦。对，当你很专注的对一个女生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就是暖男；可是当你对超过一个女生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就是渣男。那工具人通常就是一直被多数人利用的时候，对，就是一个工具人。对，所以顶层是渣男，第二层是暖男，第三层就是工具人。然后工具人一个人忙不完的时候，就变工地主任，对，他就开始就是哈猪本人。就都会揪人一起。他开始发包工作出去，有没有开始发。就一个人已经 handle 不过来了。有对，大这真的包小包，不行了，这太累了，这个真的。很累。那我说实在好，你当下帮他搬冰箱的时候，你有期待有任何回报吗？还是没有？讲真的，你所谓的回报，可能是说他会不会对你有好感，或好感度会被增加。或者是说很简单的一句谢谢啊，或者什么之类的，你还是会期待某些东西吗？就像我刚刚讲，我的期待可能就是他会不会喜欢我，喜欢上我这个体贴这样子。所以工具人做的事情是为了博取好感，大部分的时候是吗？对，我觉得多数都是。但暖男也是吧？暖男只是他没那么可是执着，是这样吗？应该是说，我觉得暖男没有很刻意去做这件事情，而是他本能的就是会去做这件事情，所以让人家会觉得很自然，所以女生可能会相对比较没有防备，对啊，一个刻意，一个自然啦。对，我觉得是这样子。或者是你弄得很自然，这样也可以啊。弄得很自然，对，我觉得其实是，对不对？你要让它显得很自然，你不是很刻意的要去送东西给他，或是怎么样。就是你明明就是想要去接他下班，但是你就说，我刚好经过这之类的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最后人就是犯贱，就是你就是要搞个欲擒故纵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你就是不能随传随到了，就是你可能也可以一两次，然后下次他call你的时候就说sorry 不行，我有别的女生没空，对，没空，我有别的女生约我这样，我在钓鱼啦，在钓鱼。然后他可能觉得说，好像他也不是这么好揪那种感觉。我觉得要有自己的原则啦，不能说去就去，说来就来，然后叫你干嘛就干嘛，这样子就蛮工具的。可是当你真的真心喜欢这个女生的时候，你就是没办法拒绝，对不对？就代表你的这个等级还不够高啊。对，等级还太低了，就人被人家践踏了。对啊，你遇到喜欢的人，然后你就是言听计从的时候，就代表说你晕船了，而且基本上都不太会有好的一个音乐结果。我觉得，所以这很残酷，你不觉得吗？就是当你真心想要对一个人好的时候，反而被践踏那种感觉。对，这时候就会发生一些社会事件之类的。有那么恐怖？像珍姐，你还记得她那一集讲的，她希望遇到的对象是渣男，因为她觉得渣男好玩嘛，因为他对吧？对，而且我觉得，主要是因为他自己，他是一个算是非常诚实的人，所以他是把自己心里面真实的想法讲出来。对，那我觉得很少人可以做到这件事情。真的。那他的意思其实就是说，真的因为渣男就是好玩啊，因为渣男就是你要去猜他说他今天到底要干嘛啊，或者说他做这件事情到底是为什么，他到底喜不喜欢我啊？就是你会有这些有在斗智斗力啦哦。对，就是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，就是一个 relationship 里面其实最棒的部分是 chase 的那一段。是追求的那一段，是最有趣、最好玩的。当你追到这个人的时候，之后就是变成是你要开始面对一些很真实、每天生活上的东西，很现实的事情。对，所以反而是在那个前面，大家在猜对方的心情的时候是最好玩的，就是这个 chase 好像感觉是最有趣的。所以如果要追女生的话，暖男跟工具人，暖男这样听起来像是好一点，但是技术层面需要很高，因为工具人感觉门槛偏低，对不对？偏低，大家都可以当工具人。你只要有摩托车，对，应该就可以了。然后有基础电脑知识，大概就可以了。对，然后有这个工地主任的潜力，这样就 OK 对，有工地主任的牌就可以了。对。那我蛮好奇的，同志里面有这种东西吗？有暖男跟工具人吗？有哦，我们这边也是还蛮多工具人的啊。所以是一样的吗？还是有点不太一样？一样的啊，就是工具人完全一样，遇到感情一样晕。我觉得只要晕船之后就没有底线。哦，然后到处就是一天到晚送宵夜什么玩意儿的。对，可是因为都是男生啊，我觉得男生还是会有点基本道义吧，还是也没有？没有，靠北，所以人都是一样犯贱就对了，不管男生女生。对，人都一样啦，人都一样。就当你有一个人可以随传随到，可以随时利用的时候，你就会忍不住用他这样。对。然后他没做到，还可以靠北他，这样不会有一些负担吗？这样不好我觉得干这样很不好对啊。对啊，
对啊。就我们还没有当渣男的潜力啊。看你们很下流哎、欸。那同志的暖男是什么感觉？同志暖男哦，我个人就是走一个暖男路线啊，就是所以你是不求回报，就只是单纯想要对对方好。对，就是我会觉得说，我今天想要做这件事，就是我自己心甘情愿，自己开心啊。我不会要求说我一定要有什么目的。对。可是如果得到了某些东西，那你就把它当成是甜点就对了。对啊，得到那就多了，额外的。对。所以其实，在同志圈还是要看脸啊。那靠北妈，这个结论是都要看脸，有脸有腹肌哦，就是暖男，对，就是够帅，就是他会有很多工具人，很多暖男在追求这样。对。哈猪，你不是还有另外一个那个工具人的故事，同一个女生？那个啊，但是其实我也算是有主动发现，他的需要，因为我那个同学他是会很痛，经痛的时候会很痛。对，所以进化了，跟你讲，就主动发现原来你会痛，然后就赶快跟我你说月经来的时候会痛，月经来的时候很痛，然后我就赶快跟我室友借了一个电毯，韩国进口电毯，是打算让他更痛是不是？让他暖到爆，你知道 ？OK， 然后就借给他，就让他用了一个多礼拜，然后因为那时候淡水中也很冷嘛，想说好吧，那就放在他那好了，也不要拿回来了。男 man 这样子3-4千块的东西，就那时候大学嘛，就已经很贵了，就放在他那边。然后结果之后要搬家，然后我去帮他搬，其实我忘记有没有，他好像没有还我，但是他说他还了。其实但是因为我没有收到嘛，我想说算了，也就算了，不要跟他要好了，因为男人那个难看30千块的小钱，对不对？小钱。然后我同学就跟我要了嘛，他说那个电毯要不要还了？我就说我不是还了嘛？他说没有啊，那我还。我说好吧，那到底多少钱？我赔你这样子。然后最后他好像多说4000多块吧。对啊，我就说会不会是女生就收到太多电毯，所以她也搞不清楚谁是谁，她就还错人了？这也不是不可能啦，但是就你只是其中一条而已。因为他跟男生也都很好，所以也是有可能，其实就是好同学嘛，所以还好啦。你送电毯的当下，他是开心的吗？还是他是有点傻眼，想说干这傻小？应该是开心的吧？对啊，怎么会不开心？很暖冬天多冷，一拿到电毯之后，就直接就是转手就是送给他的那个其中一个男朋友之类的，说有一个怪怪的人丢这个东西给我，不知道干嘛的。这个就太残酷了，这个人太残酷了。隔天就丢到虾皮去卖，这样不可能！你知道那个时候其实都有打听好，主动有关心到这一点，还是他漏电了，他整个不爽？可能我是觉得可能被他丢了。有可能。所以综合来讲，你们觉得会不会就是说，因为大家都不想当工具人嘛，最后大家都想要当暖男，那你觉得什么样的重点是可以从工具人升级成为暖男？我觉得这是要受伤过，你才能清醒，就觉得说干怎么一直跟我们工具，对，你才能进化，才不会被蒙蔽就对了。对，你没有受伤过，你就觉得说当工具人没有什么不好啊，我会在帮他啊，对不对？他有什么需求我就帮他，他要抄作业、写作业、写笔记，我都给他啊。对，他觉得这样没有什么不好，对，但是他可能没有想到要对自己好一点。我觉得重点是要主动，不要被动。就是你不能人家有事的时候打电话给你的时候，你才去做这件事情。你要平常就要主动去关心，然后去就像你讲的观察这个人，然后看他需求是什么，然后再去帮他。我觉得这样会比较有效啦。不然你很被动，人家叫你干嘛你就干嘛，那你也不知道自己为了什么做这些事情，我觉得就很没有效率。我觉得是不要执着啦。你说不要执着于一个人吗？对，不要执着于一个人，或者是执着于你想要的那个感觉，因为很多人都可以给你有一样的感觉，很多任务你都可以去做，很多工地你都可以去弄，你不一定要执着于一个地方。对，你如果你一直执着于那个东西，你就会自己也会觉得不开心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工具人就是不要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。对啊，你一次可能养多一点鸡嘛，要放多条线。干，那你们这样就是渣男了，靠背。就我们最后的结论就是宁愿当渣男，不要当暖男就对了。因为通常我觉得工具人是不太主动关心人的。我觉得伊人也讲一个重点，就是他基本上就会说 “hello， 睡了吗？你在干嘛？洗澡了吗？”什么那种，就他妹也会觉得说干这人很难聊。
就很 generic，对就是问那种很基本款的东西很。难聊，然后头贴又太丑，就整个就聊不下去。但是如果你是一个有技巧的暖男或渣男的话，你就会变得比较好聊，就是回话会有点会有梗就对了，会有梗啊，对，而且要适时称赞对方，对不对？对、对，我觉得还蛮重要的，要称赞对方，就让他自我感觉良好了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。对，让他爽啦，对，让他爽，让他爽，他就给你爽这样。就牺牲你的自尊，然后让对方爽，这样。这是今天的结有点论，偏激啊。很好，我喜欢这个结论。好啦，那就希望大家都不要当工具人，都可以当那个暖男或渣男，好不好？好，这样就可以跟我们那个上一集的珍姐可以交手一下。对啊，如果你也自认为自己是渣男的，欢迎来报名，好不好？珍姐等你来战。对，对，你知道吗？他后续又跟我讲了超多有的没的故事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之后再请他来节目跟我们分享。对啊 OK， 这集就录到这边啦，谢谢大家，好谢谢大家拜拜，拜拜。 wanna end? Was it real or just pretend?